家好，我是 Miley。 我们今天啊来到了奈海海滩边上的一个大型完善社区。这个社区呢距离奈海海滩只有两三分钟的路程。从1998年开始建造它的第一期，到现在呢已经建到了第七期。建筑风格呢从最开始的经典泰式风格，到新泰式，到泰巴黎，到现在的现代风格。我们今天看的这套别墅呢就是一套现代风格超大 loft 别墅。别墅呢占地713平方，售价3190万泰铢。接下来我就带大家到别墅内部来看一看。这套房子占地面积大，所以它的车库大门也巨大。进来大门呢就是一个非常宽敞的停车区域，我觉得是3辆车没有问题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右手边呢就是花园部分，然后咱们左手边呢就是有一个工具房和一个独立的保姆房。咱们继续往前走，上来3级台阶之后就是这个入户的门廊。这个地方右手边呢就是户外的这个院子及泳池，那么左手边呢是一个洗衣房以及厨房的另外一个门，还有一个室外的一个卫生间。那现在呢我们先进室内来看一看。室内呢以同样啊，我们按着这个角度来看，右边的是餐厅区域，左手边呢就是厨房区域。先带大家这样来看一圈。因为整个房子的风格呢都是这种现代 loft 的风格，所以它配色呢非常的简洁，高级灰加上黑色的石英石台面。所配备的这些炉具啊，这些啊全部非常的齐全。然后我们这边就来到了这个餐厅区域，配置了一个非常大的能够容纳8人就餐的餐桌。好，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整个房子呢，因为它是这种 loft 结构非常高的这个挑高厅，这个两面呢全部是这种黑色落地玻璃窗，所以呢一进门整个空间感非常的好，视野开阔，采光通透。再往前这里就是这个房子的会客区域。好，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一下有半围合式的沙发对着电视。好，我们再从回转头从这个角度来看一下整个客厅的布局。大家还可以跟着镜头往上看所以看到它这种挑高的这种布局。看完了这个客厅餐厅区域呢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一楼的3个次卧。看对着这个客厅沙发的区域呢，进门左手边就是第一个客位，这个第一个卧室嘛，那种客卧。然后呢这种客卧它的一个特点，这个房子的特点每一个卧室的都非常的通透，全都是到顶的落地玻璃窗，所以呢采光度非常的好。那么这种客卧的配置这几个房间啊大体是一样的，双人床加独立的这个卫生间以及这种衣帽架。好，卫生间展示一下。那么从这第一个客卧出来，我们继续往前走，在这个漂亮的这个装饰画的两侧分别分布了左右2个房间。来先看左边这一个，进门呢先是卫生间，同样的配置。看这个卫生间的特点，这个卧室的特点，双面两面这种通顶的采光落地玻璃窗，一进来呢就是光线非常的好。同样的双人大床，
开放式的衣帽架以及这个写字台。啊，这个看完，我们像是对面这一个，这间卧室呢，布局呢和刚刚那个基本上一样，同样进门先有这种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然后这边的一样双面采光落地窗。从这个角度我们看一下这个的设计，就是时尚现代简洁然后又有品质，同样的这种开放式衣架及写字台。好，那么一楼的呢三个卧室及厨房餐厅看完之后，我们带大家看二楼，这种 loft 这种风格的楼梯工业感，这种楼梯上来，二楼呢主要是这个休闲区域。上来之后，直接对面对我们的就是一个书桌、书架，这个地方可以作为一个办公呀、看书的地方。然后这边稍微低一点的这里呢，放了这个沙发、茶几，可以作为一个喝茶休闲的地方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这边，这里啊放了一个这个小小茶几。这边就是健身区域，其实这一块的规划它这个灵活性很多，我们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随便怎么分布都可以，可以留个瑜伽房，穿过这个桥我们就可以来到户外，因为户外有一个超大的露台，这是这个房子一个非常大的亮点，给大家来展示一下，面积非常大的超大露台，可以看到远处的山景。好，露台看完我们就接着回到室内，因为还有一些空间没有展示完。那么楼上的这半层啊，可发挥的空间是非常大的，可以做孩子的游戏房等等都可以。好，从二楼下来呢，二楼下来我们来到这儿，来到这儿呢给大家从这个角度看一下整个的庭院，超大的泳池，4×10米是吧，泳池头上还有一个凉亭，然后这边呢这个室外的这个院子部分啊，有室外的餐桌，有室外的这种休闲躺椅，非常的大。看过来，这边呢就是这还有个室外的淋浴，这边我们来到的就是今天这套房子的主卧，主卧呢这样有个单独的这样衣帽间的区域，虽然也是开放式的。好，终于来到了主卧空间，我们会发现整个主卧、区别于那三个客卧是吧，从哪从层高上就不一样，挑高顶，从面积上又不一样，更加的宽阔，然后呢从景色上也不一样，这个超大的双人大床直对的是非常美的泳池景观。从这儿我们可以再看一下院子的全景。好，转过来我们从这个角度看一下这个主卧，这一间主卧，主卧少不了的是主卧的卫生间，我们一样来看一下哈，这个主卧的卫生间也是明显区别于客卧的，首先是双痰盆，然后进来之后它有一个这种下沉式的这样的一个浴缸，按摩浴缸，然后这儿有一个淋浴间，从配置上从面积上都能看出来主卧和主卫的不一样。那么在床后面呢，这还有一个非常长的这样一个办公桌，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一下这个主卧，它的房子配套全部是中央空调。主卧看完了，我们再回到院子来给大家参观一下这个院子啊。
真的是超大的这个占地，所以它所有的空间呢都显得非常的宽敞，不管是室内还是室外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带给大家看的这套房子。接下来我来说一下我对这套房子的看法。首先呀，它的位置真的非常的好，距离奈海海滩特别的近，从这套房子我们完全可以步行走到奈海海滩的湖边啊进行锻炼身体，去海边啊进行休闲。这套房子的社区环境也特别好，所以在这里啊既适合度假又适合居家。第二呢，我们说一下这套房子它的风格属于现代风格，高挑厅、现代钢构的这种结构，空间感非常的好，在这里居住啊，舒适度也非常的好。第三呢，这套房子啊，它的占地713平方的面积，它的售价呢是3190万，所以这个价格在这个区域呢算是适中的一个价格。这个市区呢一共规划了23套别墅，到现在呢只剩下最后2套。所以呢，喜欢这个房子的伙伴们可以尽快的跟我们联系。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。